我已经帮他播放。 Years before, 让大家感受一下那个声音的效果，因为是刚开始的时候。 we were never star athletes, never at the head of the class, but we could hold our own and fight. 然后呢，我们在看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随时对音效进行做调整。我们按下目录之后呢，然后按声音，对，它可以去调。我现在都是调标准，然后我把副笔全景声打开，那我现在关起来，让大家感觉一下。它这个全景声主要是针对上下的声音去做切换，然后这边大家也可以调整它的音场效果。那我们在看电影的时候，我就推荐大家用剧院模式。它运动场模式，然后会把背景声音减弱，然后让那个球评讲话的声音变得比较全面一点。它其实这些都是大家可以去玩的一个小的设定。如果你觉得，我觉得声音好像出不来，然后呢，它其实还有一个很特别的功能，就是这个 Space Tunes 的设定，这个我觉得很酷。对，你可以去做调整。 针对你家里电视摆放的位置去做调整，就是假设你今天是，我今天是靠近墙，或是在转角，或是你做壁挂，它都可以去做调整。那我刚刚有自己稍微调了一下，对，然后如果你这边里面算得出距离的话，就有3种距离可以让你选择，然后跟到天花板的距离让你选择，然后你的视线在中间。那如果我今天的位置在那边，我就可以去，或是你的电视柜比较高。 比较低，它都可以去做调整。然后你调整完之后呢，按下之后，它就开始去计算你这个的范围，然后去设定好它的那个最优异的音效。我觉得这个功能也非常棒。大家可以听到那个。 中甲在转动的时候的那个声音都非常的清楚。好的，感谢。